成功不是看你做成了多少事情，而是看你规避了多少糟糕的事情，或者躲过了多少灾难的事情。我只想知道我将来会死在什么地方，这样我就可以永远不去那里了。我这一辈子只做两件事，一件事情是去发现什么是有效的，然后持续去做；第二件事是寻找什么是无效的，然后坚决避免。要成功就必须做到两点，首先要正确思考，其次要独立思考。像我们这样着眼长期利益的人，通常尽量不做傻事，也不试图扮演非常聪明的角色，最后获得的收益是非常可观的。俗话说，善勇者逆，这句话充满了智慧。如果你一直努力前进，不要让发生的任何事阻止你，你的生活将会美好很多。尽你所能，永不撒谎，言出必行，永远别找任何借口。如果要开会，就早点动身，别迟到。不过真的要迟到的话，别绞尽脑汁想什么借口，只要道歉就好了。首先，最可靠的创建业务的方法，就是专心做好手头的工作；其次，压缩开支，存下一笔钱用于投资，以保证未来的财富。好企业和差企业之间的区别在于，在好企业里，你会做出一个接一个的轻松决定，而差企业的决定则常常是痛苦万分的。复利的第一条规则是，永远不要不必要的中断它。如果你一直努力前进，不要让发生的任何事阻止你，你的生活将会美好很多。生活中的每一次不幸，无论多么倒霉，都是一个锻炼的机会。认为每一次不幸都是吸取教训的良机，人们不应该在自怜中沉沦，而是应该利用每次打击来提高自我。要得到你想要的某样东西，最可靠的办法是让你自己配得起它。这是个十分简单的道理，是黄金法则。你们要学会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人若控制不了自己，自由便无从谈起。唯有受过教育的人是自由的。困扰人们的并非事物，而是他们对事物的看法。要和那些比你优秀的人为伴，他们能促使你做到最好。富裕并非拥有许多财产，而是拥有很少需求。人一辈子做对两件事就可以很富有，寻找什么是有效的，重复它；发现什么是无效的，避免它。我们不需要新的思想，我们只需要正确的重复。
如果你想说服别人，要诉诸利益，而非诉诸理性。如果你看清了这个世界，必定因为它的荒诞而变得幽默。在生命中，你需要知道许多事情，但一旦你知道了重点，就要继续重复它们。成功的秘诀就是理性，要尊重事实，尊重常识，不要被情绪影响，不要做能力之外的事儿。反过来想，总是反过来想，对于复杂的适应系统，以及人类的大脑而言，如果采用逆向思考，问题往往会变得更容易解决。你需要的不是大量的行动，而是大量的耐心。你必须坚持原则，等到机会来临，你就用力去抓住他们。人们算计的太多，而思考的太少。打官司是出了名的费时、费力、低效以及难料结果。我不会花太多时间追悔过去，一旦吸取了教训，我就不会在现在里面了。有具有用心的地方，常常就有骗局。承认自己不懂某样东西，意味着智慧的曙光即将来临。即使你不喜欢现实，也要承认现实。其实越是你不喜欢，你越应该承认现实。我们努力做到通过牢记常识，而不是通过知晓尖端知识赚钱。量入而出，时刻攒钱，把钱放到可以延期交税的账户里，时间长了，你就会攒出一笔财富了。这完全不需要动什么脑子。不要同一头猪摔跤，因为这样你会把全身弄脏，而对方却乐此不疲。我通常率性而为，如果有人看不惯我的作风，那就随便割，我又不需要每个人都喜欢我。一个人所能做的最好的事情，就是帮助另一个人使其知道的更多。我们不签让自己偷懒的合同，
免得自己走向堕落。我一辈子想要的就是融入生活，而不希望自己被孤立。破产有三种方式：酒精、女人和杠杆。复利的第一原则：非必要不打断。对于手持锤子的人，任何事情都像钉子。最简单的规避麻烦的方法是保持简单。应该尽可能站在巨人的肩膀上，而非自己凭空想象。仅仅因为你喜欢，不代表世界会把它给你。所有智慧的投资都是价值投资，它本质上是以低价格获得高回报。金融衍生品是天真投资者的屠宰场，跟它对比，拉斯维加斯的赌场老板们看起来仿佛是良民。如何找到好的配偶？最好的办法是变成一个更好的人。如果一样东西太难了，我们就绕过它。还有什么比这更简单的呢？贪婪读书，终生学习，保持好奇，日日增慧。我常常发现，成功者并非是最聪明的，甚至不是最努力的，但他们是学习机器。选择一个简单的理念，矢志不渝地去执行。嫉妒是愚蠢的罪恶，因为它只有痛苦，没有快乐。职场三原则：不要卖任何你不会买的东西，不要给你不钦佩的人打工，和与你志同道合的人一道工作。假设生活将变得特别困难，然后问自己能应付的了吗？如果答案是是的，那么你已经赢了。生活会遇到各种恐怖的、吓人的、不公平的挫折，没关系，一些人爬起来了，一些人没有。钓鱼的第一条规则是，在有鱼的地方钓鱼。钓鱼的第二条规则是，记住第一条规则。幸福的秘诀是降低预期值。如果你对人生有一些不合理的需求，你就会像笼子边扑腾的鸟，飞不出笼子的。
幸福人生五个标准：一，不要过度消费，超出承受能力；二，精明的投资；三，远离有毒的人和有毒的活动；四，保持终身学习；五，多做延迟满足的事情。我的处世之道是，看透最傻的事，敬而远之，如此生活。我不能让自己成为一个受欢迎的人，但是我能对许多麻烦做到防患未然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